切新年快乐！宝贝们，新年快乐，事事顺遂，吉祥如意。儿臣给母后拜年，祝母后新年心想事成，好运连连。宝贝们快快长大，等你们长大了，娘亲就可以去游历天下了。要去拜年，三人赶紧起床来。见着母子三人出来了，由着江嬷嬷带头，祝娘娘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万事如意。祝太子与公主健康平安，老天庇佑，运气加深，聪明漂亮。都起来吧，也祝你们新年里越来越好，平安健康。娘娘，老奴煮了牛奶，炖了燕窝，您和公主、太子殿下喝上几口再去吧。好，端上来吧。三人正要出门时，皇上竟然直接来了凤霞宫。天儿给父皇拜年，祝父皇新的一年里吉祥健康，事事如意，国泰民安。哎呦，好好好，父皇同祝你们新年吉祥，事事顺意，健康平安。臣妾给皇上拜年了，恭祝皇上新的一年里多添贵子，富贵吉祥。一句多添贵子，气得燕凤阳脸皮都黑了。难道皇后她知道了些什么？不可能。皇后，若想朕多添贵子，那你可得好好养身体，争取今年再给朕添对龙凤胎。